近期，中国接连爆出令人震惊的社会事件，从医疗事故到食品价格飙升，无不折射出当前中国社会的深层危机。一起扁桃体手术导致的悲剧和全国范围内的菜价暴涨，让普通民众陷入恐慌与绝望之中。这些事件不仅暴露了中国医疗体系和经济体制的严重问题，更凸显了普通百姓在这个体制下的脆弱与无助。在哈尔滨，一场本应常规的扁桃体微创手术，却演变成了一个家庭的噩梦。8月6日，一个阳光明媚的中午，10岁的小女孩怀着对未来的憧憬，走进了北京儿童医院黑龙江医院的手术室。然而，谁也没想到，这竟成了她生命的终点。这起悲剧的细节令人不寒而栗。12点40分，女孩进入手术室，满怀希望。13点40分，医院通知家属手术顺利，一切正常。14点30分，突发变故，医生告知孩子咳嗽并伴有肺部出血。16点30分，情况急转直下，医院要求签署输血单。16点40分，焦急的父母冲进手术室，看到的是女儿发黑的脸色和满口的鲜血。16点50分，医生宣布瞳孔已经变大，没有抢救价值了。然而，这个悲剧并未就此结束。从当天17点直到第二天凌晨2点多，医院一直在进行所谓的抢救，却始终不向家属宣布死讯。这无疑是对逝者的不尊重，更是对家属的2次伤害。最终，在考虑到尸检问题后，心如刀绞的母亲不得不叫停了毫无意义的心脏复苏。孩子已经死了，院方却不说，抢救不算是对尸体虐待吗？他哭诉道，声音中充满了无尽的悲痛与愤怒。这起医疗事故引发了全国范围内的愤怒与恐慌。扁桃体微创手术本应是一个相对简单、安全的手术，为什么会导致如此严重的后果？有网友猜测，盲猜全麻、开刀、出血、血没及时吸干净、阻塞肺道，为了抢救插管机器没调好肺，给吹爆了，肺部大出血，这一系列可能的失误，无不暴露出中国医疗体系中存在的严重问题。这起事件在社交媒体上引发了广泛的讨论和恐慌。许多网友表示，太恐怖了，2个孩子我都在纠结要不要做扁桃体，很容易扁桃体发炎肿大，不敢做了，彻底不敢做，牙齿坏了也不敢拔牙。这种普遍的恐慌情绪反映出中国民众对医疗系统的深深不信任。与此同时，另一场危机正悄然蔓延至中国各地的餐桌，菜价疯涨。从北京到上海，从东北到西南，蔬菜价格的飙升让普通民众叫苦不迭，吃不起成为许多人的共同呐喊。在上海，一位网民拍摄的视频震惊了全国，红薯叶竟然卖到了54元1斤，这个价格甚至超过了许多肉类。同样令人瞠目结舌的是，茄子13元1斤，豆角15.8元1斤，就连最普通的白菜也涨到了3.8元1斤。北京的情况同样不容乐观。一位名叫曹先生的市民向媒体透露，这几天菜价飞涨，小油菜从每斤9毛钱涨到5块多，买圆白菜快10块了。这意味着，仅仅是一些最基本的蔬菜，价格就翻了5倍多。东北地区的菜价同样令人啧舌。有网友爆料，3根大葱快10块钱了，9块多。这几根小茄子平均10块钱1斤，豆角12块钱1斤，这些价格在往年的夏季简直是不可想象的。据中国农业部的数据显示，今年第30周的全国菜价达到了每公斤4.91元，创下近10年同期的最高纪录。然而，这个官方数据似乎还远远低估了实际情况的严重性。面对如此疯狂的菜价上涨，许多民众开始质疑官方给出的解释。虽然官方媒体声称这是由于今年的高温
和洪水导致蔬菜产量下降，但许多网民并不买账。他们认为这更多是体制问题，是人祸大于天灾的结果。一位江苏网友的爆料更是引发了广泛关注，乡下种的黄瓜、冬瓜、番茄、茄子多的都浪费掉、丢掉，这一现象凸显出中国农产品供应链的严重问题，生产端和消费端的巨大价格差异，让人不禁怀疑中间环节是否存在严重的投机和垄断行为。这场菜价危机不仅仅是一个简单的经济问题，它深刻影响着每个中国家庭的日常生活。有上海市民感叹，上海的蔬菜比肉贵，真的吃不起。这种情况在全国范围内普遍存在，导致许多家庭不得不改变饮食结构，减少蔬菜摄入，这无疑会对国民健康造成长期影响。更令人担忧的是，这场菜价危机似乎并没有很快结束的迹象。尽管各地政府纷纷出台措施试图平抑菜价，但效果似乎并不明显。许多民众对政府的公信力产生了质疑，担心这些措施可能会导致更多的问题，如官商勾结、低质量食品充斥市场等。这两起事件，医疗事故和菜价飙升，虽然看似不相关，但它们都深刻反映了当前中国社会面临的系统性挑战。无论是医疗体系的不完善，还是经济体制的问题，最终受害的都是普通民众。在医疗事故和菜价飙升等社会问题之外，中国还面临着一个更为长远和严峻的挑战——青年失业问题。烂尾娃这一网络流行语的出现，生动地描绘了当前中国年轻人的困境。2023年，中国迎来了史上最大的毕业潮，应届毕业大学生人数达到惊人的1179万。然而，等待这些满怀希望的年轻人的，却是一个残酷的就业市场。超过一半的大学生在毕业后立即面临失业的困境，这一数字令人震惊。青年失业率的飙升更是令人触目惊心。2022年4月，约有1亿名16至24岁的中国青年难以找到工作，青年失业率首次突破20%的大关。到了2023年6月，这一数字更是攀升至21.3%，创下历史新高。即便在中国相关部门重新调整统计方式后，2024年7月的失业率仍然高达17.1%。这些冰冷的数字背后，是无数年轻人破碎的梦想和家庭的绝望。烂尾娃一词的流行，反映了这一代年轻人的无奈与自嘲。他们中的许多人来自普通家庭，父母倾其所有供他们上了10几年学，却在毕业时发现自己对社会一无所知，一事无成。人生似乎从此开始摆烂，而他们的父母，这些烂尾娃的开发商，也只能无能为力地看着孩子们的未来变得暗淡。这种严峻的就业形势导致了一系列令人担忧的社会现象。越来越多的失业年轻人选择回到家乡，成为全职子女。他们依靠父母的退休金和积蓄生活，不仅加重了原本就不富裕的家庭负担，还可能导致代际矛盾的加剧。另一些年轻人则被迫大幅降低对高薪工作的期望，只求能找到一份糊口的工作。这种情况不仅打击了年轻人的自信心，还可能导致人才资源的严重浪费。有些拥有研究生学位的高材生，最终不得不接受与自己学历严重不匹配的低薪工作。这种高不成低不就的困境，正在成为许多中国年轻人的写照。更令人心酸的是假装上班的悲哀现实。一些找不到工作的毕业生选择每天带着电脑、水杯和午餐便当到图书馆假装上班。他们从早上8点就开始占座，装作朝九晚5的样子，实际上却是在不断修改简历、刷招聘平台，在网上求助和抱怨。从医疗事故到菜价飙升，再到青年失业危机，这一系列问题勾勒出了当前中国社会的困境。
普通民众不仅要担心基本的医疗安全，还要为日常生活的开支忧心忡忡。而对于年轻人来说，他们甚至连最基本的就业机会都无法保障。这些问题的根源似乎不仅仅在于短期的经济波动或政策失误，而是反映了更深层次的体制性问题。医疗体系的漏洞、经济结构的失衡、教育与就业市场的脱节，这些都需要全面而深刻的改革才能解决。然而，面对这些挑战，中国政府似乎仍未找到有效的解决方案。停止发布青年失业率数据，试图通过行政手段平抑菜价，这些措施更像是在掩耳盗铃。在这样的背景下，普通中国民众的生活质量和幸福感正在遭受严重打击。人们不禁要问，在一个连基本医疗安全、日常饮食和就业机会都无法保障的社会里，普通人还能期待什么样的未来？